的一盏灯，看见世界的美好。请常念南无须弥灯光如来。接下来请收看智慧菩提。世界上种种繁荣虚华，并不能使我们得到真正的快乐，因为刺激只能片刻。运用六根所求来的快乐，都是暂时性的。好比看一场电影，听一场演奏，终有结束的时候。因为世间的真相就是无常，有生必有灭，有合就有离，一切皆如梦幻泡影。而人们总妄想在片段中抓住永恒，我们应当了解，找回自己内心的宁静，念念关照一切皆是无常，这样遇到任何逆境，就自然放得下。而能解脱自在，远离烦恼，这样才是生命的主人。懂得享受生命的人，安详是真正的生命。心里面没有祥和之气的人，永远得不到幸福。想得到幸福快乐，从内心里头要有安详两个字。要能够放得下，才能保持一颗祥和之心。我们必须训练自己，让心像秋日清晨的湖面一样安详。我们的呼吸能够带来这样的安详。
如果我们有太多焦虑和计划，那必须减少，悲伤和愤怒也是。我们必须学习放下，这些不同的包袱，只会让生命更加沉重。通常我们以为，如果没有了这些包袱，我们的办公室、身份、名声、工作、重要性等等，就会不快乐。但是再仔细看，你会发现这些包袱几乎都是快乐的阻碍。当我们能够放下它时，我们就会快乐。一个人，无论他的社会地位是什么，只要他的内心安详，就可以过得幸福。而一个拥有很多物质享受，但却不了解宇宙真理，内心纷乱的人，生活对他而言，反而是一种惩罚。拥有的越多，他的痛苦也越多。因此，幸福从何而来？要从内心的安详而来。良知告诉我们，人的一生很短暂，所以应该趁着我们在这个世上的短暂生命过程里，做一些对自己和对别人有用的事情。我相信这个地球上有感觉的生物里，人类算是最发达的了。人不只有能力让自己活得快乐，也能够帮助别人。我们有这种天生的创造力，对这点有所觉悟非常重要。身为一个人，除非是在某种心理机能上有迟缓的现象，否则我们的潜力都是一样的。
人类的心很奇妙，置之一处无事不办。我们的力量和未来都根源于此。但愿大家都能够善加利用。矛盾的是，我们不能够光对自己有用，却对别人一点用处也没有。无论我们愿不愿意，我们与众生彼此都是有关的。所以，只成就一己的幸福，是根本没有办法想象的事情。那些只管自己的人，到头来一定会尝到苦果。那些一心为别人的人，其实就是在对自己好，却浑然不觉。就算我们决定自扫门前雪，也要自私的聪明一点，要帮助别人。生命的反作用力还是会回到我们自身。由牺牲奉献当中，你会懂得，帮助别人是真正的幸福之道。只有透过与别人的分享，我们的成就才有意义，我们才能学习知足、感恩。但是，我们往往想尽办法要快乐，却不会反问，在这过程中，是不是有人会因此而受苦？我们不惜任何代价，只为了累积和维护所拥有的那些既不能长久，也不是真正幸福全源的东西。一般来说，我们没有办法分辨什么是基本，什么是次要。我们把生命都花在四处追逐一些转眼即逝的乐趣上，然后永远不会满足。人就是欲望太多，才会生生世世在六道中轮回。
人类特有的聪明才智，我们只是拿来谋略，来损人利己，到最后不但没有办法脱离苦海，还会毫无理性的认为都是别人的错。我们的精神里住着愤怒、嫉妒、贪欲和其他各种负面的情绪，却不知道这些情绪和我们其他正面情绪以及内心的平和是不能相容的。知足的人自然能控制自己的欲望，欲望可以是推动你向上的一股力量，也可以是主宰你堕落的源头。自我控制的层次亦可视为个人修持成就的指标。不能控制六根欲望的人很难在修行上更进一步。修行是在修我们的心，但错误的方法、不当的精进，就不是在用功了，反而成了一种执着。如果我们学习慈悲喜舍，就是正佛菩萨的因；相反的，造业执着就成了轮回的因。所以我们应该好好的运用人类的聪明才智，不然我们有什么比动物高明的呢？如果我们想要快乐起来，并且真正的赋予我们的生命一个意义，那么就从健康的思考方式做起。让我们来耕耘，那些人皆有之，却一直被混淆的思想和被负面情感所遮蔽的善行。我们来耕耘爱与慈悲，这两样是可以真正赋予生命意义的东西，其余都是次要的。Thank you.
佛教修行其实很简单，它的妙语就是我们的心，它的教义是爱和慈悲，它的道德原则是要敬人、爱人，不管对方是怎么样的人。如果我们想在这个世界上生存下去的话，我们只能选择当世尊佛法教义底下的僧人或在家弟子。我们都有善良、坦白、积极的思想，我们试着去原谅那些对不起我们的人，对待每个人都像朋友，帮助那些受苦的人。绝不自命高人一等，尽管这些建议看起来都很简单，但是不妨看看把它们付诸实行之后，会不会让你更加快乐。生命的力量来自于爱，慈悲的奉献就仅帮助众生离苦得乐。所以生命电视台带着大家吃素、放生、施食、救苦救难，到处去利益众生。愿大家多护持生命电视台，让佛陀的智慧、让佛陀的大悲心充满这个世间。护持正好19965232，19965232，户名生命文化基金会。台湾佛教僧伽终身教育学会举办僧侣善巧助人系列线上课程，报名对象现佛教僧众，每堂限50名，费用由学会供养。报名日期即日起至每堂课前一周额满为止。报名方式：网络报名。www.absle.org/trainin.g/。课程内容详见官网，洽询电话02-2747-8687，02-2747-8687。台湾佛教僧伽终身教育学会。老大，我们扛了78年了，寺内滴水。墙壁裂开了，坏了坏了，新朝风寺正筹建中，你看老三老四在后面努力撑着，在还没动工前我们都要努力撑住，加油啊。是的，他们是新朝风寺大雄宝殿外四角头台庙角的力士。昭和18年1943年9月30日，自山上就超峰寺迁移至今78年，新超峰寺拥有300年前由大陆南海普陀山请来镇殿供奉的白衣观音，到此参拜过观音菩萨的信众都感到非常灵验。山门经过岁月洗刷后的灰色调，飞檐翘角，人精神抖擞。殿内主尊供奉华严三圣、释迦牟尼佛、文殊菩萨和普贤菩萨，白衣观音以红白色调为主，雕刻线条清晰明快，面容温润的白衣观音菩萨
慈祥中却可感受到历史斑驳的痕迹。右偏殿供奉初祖达摩祖师，右手成拳，左手包住以示善意，圆滚滚大眼睛加上露出的门牙，严肃中带点和蔼可亲。左偏殿供奉正气参天，关圣帝君，再近一点，圣君对你微笑呢。准提佛母身上的配饰是不是似曾相识？寺里一对一对的梁柱在造型上各有不同，梁上的题字是警醒，是祝祷，细致的雕刻艺术更具历史风貌，保存价值极高。抬头仰望，日式风格的隔天井年久老旧，有滴水的情况，所以目前可看到大殿外观暂时性大铁架的罩护之下，让外面下大雨里面下小雨的状况得到大大的改善。陶砖下方为年代久远的孤老石地基，可看出有下陷状况。静谧的大冈山新超峰寺的一扇窗一面翻，蒋觉新大师打造的青斗石天宫炉栩栩如生，细腻精致，还有很多值得探访的角角落落。邀您随喜共修修善功德，延续观音慈悲愿祝佛殿。邮政话拨00448584，00448584，户名新超峰寺，电话07-631-2291，07-631-2291。陀罗尼是梵语，意思为总持，也就是对佛法能一持不忘，善加思维与实践，且由意陀罗尼能得知无量陀罗尼，因此称总持。又因为具陀罗尼者，即能掌持善法，能遮除恶法，因此又称为能持能遮。陀罗尼分为四类：一、法陀罗尼，对佛的教法闻持不忘，又称为闻陀罗尼；二、意陀罗尼，对诸法的义理总持不失；三、咒陀罗尼，菩萨因禅定之力而以咒为相应众生除种种灾患。